下雨了，一会儿下大了。看看，下大了，一阵秋雨一阵凉啊。看这个天多么蓝，雨多么的凉，一阵秋雨一阵凉啊。停车台，看看我们帽子被吹掉了，帽子直接被吹掉，风太大，风太大了。这是停车场，上车了，可以开着走了。这是在等车了，不一样的车。哗哗的风啊，在里面感觉不到，到外面才能知道人世间的冷暖呢。有什么不一样？世界就是这么的不一样。这雨中的景色看着还是很漂亮。雨中的景色真漂亮，美国的晚上还是很少人的，主要是车，这车哗哗一过。房子呀，要房子帽子掉啊。房子帽子掉，感谢您的订阅，您的订阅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您的点赞和评论我将及时回复给大家，谢谢您的收看，下次节目再见，拜拜。